借由音乐的故事以及歌手的访谈延伸出深度内容的音乐节目音乐强力胶终于迈入第二季。今天记者会上黄子佼说明新的一季将会有新的突破，我们会弄得更活泼一点，因为我想这个很多观众朋友还是希望看到一些更活泼的内容，那么跟艺人有更多的互动，是，然后加入一些趣味的环节甚至益智的环节。我们希望除了介绍新的音乐资讯之外，也能够让更多观众了解过往这个音乐的历史，然后把它融会贯通。为了让女主持人现身，黄子佼必须接受三个考验，包括说笑话、模仿郭富城以及做十下伏地挺身。6、7、8、9、10、3、2、1。对于新节目以及新主持人黄子佼及豆花妹两人表示，希望能够用更好的节目内容来吸引他，因为他也不是轻易的答应的，也是因为说我们节目够有这个质感啊，够权威。那其实我现在在吸取一些音乐性质的东西，那佼哥主持的功力是非常无话可说。两人也谈到，如果收视率破0.4，黄子佼要拆发片，豆花妹则要素颜面对观众。摘发片，你要开什么支票？要开一个。0.4，你摘发片我。你卸妆？那你要卸妆吗？我其实没拆。真的耶，对耶。好，那就这么决定了。好，我卸妆。最后，黄子佼让豆花妹坐在背上做伏地挺身，希望两人合作能够让节目更有吸引力。台湾喜报记者陈一胜、郭根如台北报道。